因为新改的按线盒是红色的线管，那这一路原始线是通往哪个地方的呢？你改的是新线盒，这边短路，还是这个短路？这个短路。那这一路线是从配电箱过来的，还是从这个插座往后走的呢？那就再测一下第一个插座，再测一下这个地方，看还漏不漏电。正常了，不漏电了。火灵之间，指针不动。